怎么缓解咽炎咳嗽症状？王丽一，主任医师，耳鼻喉科，北京医院。不管是急性咽炎还是慢性咽炎，都可能会引起来咳嗽。那么缓解咳嗽最主要的治疗就是对症治疗，可以通过漱口、含服，也可以通过口服药来治疗。急性咽炎导致的咳嗽呢，往往是因为炎症黏膜的急性炎症分泌比较多刺激导致的。所以止咳呢，我们更多的用一些中药，用化痰止咳的中药就可以了，比如说川贝枇杷露等等。慢性咽炎导致的咳嗽或者急性咽炎恢复期出现的咳嗽，更多的表现为嗓子干痒、刺激性的咳嗽，考虑是咽部黏膜功能没有完全恢复，处于敏感状态导致的。这个时候的治疗呢，我们更多的用润喉的药物比如说含片漱口液这些往往就可以了。那如果比较重用这些药控制不了的时候，可能要用抗组胺药物，比如说孟鲁司特减轻咽部黏膜的这个敏感状态。还不行的话，可能要用雾化吸入甚至口服激素来控制症状。专家提示，咽炎有急性咽炎和慢性咽炎。急性咽炎导致的咳嗽，可用化痰止咳的中药缓解症状，如川贝枇杷露；慢性咽炎导致的咳嗽，可用润喉的药物，如含片、漱口液。如果咳嗽严重，可能要用抗组胺药物，甚至是口服激素。